这一集我们打死了那个大和尚，捡到了一个小饰品，暴击率啊！我觉得我应该是起飞。这游戏难玩吗？难会说是非常非常难玩，因为死的时候不会掉钱嘛，死的时候不会掉分，所以你一直打不过一直练哦，总有一天。幸运之神会眷顾你，来啦，找这个才对嘛！哎，可是那个，哎呀，死打呢，打到哪去了？这看起来很屌啊！现在的我和是不一样，哎呦，哇、哦！现在的我好像一样，哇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龙风火轮？你又回来呀、啊？哇，你不是吧你？搞错什么东西？搞错有这个了。第一段的翻滚更加的灵活，喂、哎，好像不错。这个呢，轻视第二季打中，可以获得更多的棍式。哦，学得这个翻滚呢、啊？这翻快一点，应该就是比较屌哦。还有一个啊。升这个了，升这个了！哇、哦，哇、哦，他还会回来哦！他以为他小乔啊，不是这个风火轮，几连段，两连段。确定是他要死？为什么感觉是我要死？哇，好像神仙这样子。你会风火轮，我不会吗？我死，谁？哦，已经知道你的阴兵招了，蓄力，爆他！一巴掌！哦，你莫非就是大王说的那个绝命人？大王是什么？新武器啊！法术？变神？妖怪珍藏的兵器和宝贝，不同所长。变身需要消耗神力，只有神力饱满的时候才可以释放。哇，这算是大招吗？哎，这个钟是什么 ？Hello。嗯？干嘛？这钟？嗯？你这猴啊，顽性不改。这下不妙，都知道你闯进来了。这钟声洪亮清朗，惊动了这儿的妖精。再往前走，可要万万小心。什么意思？这是上一集打那个大只的嘛？然后这里，那些钱。升一升这个吧，花棍。那我可以边走边弹。等下来一个乱七八糟的，哦、看看，哇、哦，很屌哦！哇！嘘，别出声，小心惊动了那条大狗。大狗。后院那厮是黑风怪的道友，自称灵虚子。以你现在的道行，恐怕走了。小猴子，快逃，还来得及。逃去哪？不用逃了，上香就好了。逃什么鬼？上一个香不就无敌了？这什么？踢挂断招？哦，这什么？奔跑的时候可以打雪了。哦，现在可以自己断招一整套衣服了。要一边跑才有用的，没啥鬼用了吗？用回 DLC 那一套啦，那套也加钱了。可是这套好帅哦，你看那个图。
高那只啊，我问你，不管他的毛，身上的毛，我问我的技术技能的吗？应该不用先吧？这是干嘛？我还舔手了，来看看，变身，喂，变身，哥，你起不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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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疼！这动作有点眼熟，为什么？哇，为什么跑出去？还跳出来吗？已经准备好，哥。你生气啊？什么时候变身呢？我不知道。看不到路。跑来跑去，一直舔手，因为我感觉他有两个形态，他表现不太对劲。这里翻个底儿朝天，那黑风怪赏了灵虚子一颗金丹，若是寻到此物，就算没白来一遭。啊，他讲什么？他拿到了一个什么？哇，他的面具哦！攻击危机对手时可以获得一定伤害。哦，不行啊，我这个要私掏才有。才有属性啊，四个刚刚好哎！我换一个盔石哦，可以看一下他的样子，看一下歪，哇，帅哦！奔跑的时候的第一招生下伤害，哇，可以继续走哦，啊，又来回森林啊！你不是他好像没有得升级他的攻击的伤害哦，不过你可以学习一招，快还叫人呢，还叫人呢那种，哎呀，这是如何是好，如何是好，如何是好，干嘛？这看起来又是一只。哎，过来！啊！哎，别怕！你马哥出身高门大户，不会轻易吃人。马哥，阁下一看就不是这里的妖怪，莫非也是来拜那黑风大王的？听我一言，这黑熊外强中干，靠不住的，你还是趁早离了此处才好。起死复生，金银财宝都是唬人的，那些个小妖都被骗了。黑风怪好弄把戏，嘴上修真养性，肚里贪婪起心。我所求之事不敢托付，
虽不知阁下为何来此，但定要多加小心。我此刻心急如焚，需即刻启程，就此别过。啊，虽不知阁下，我此刻心急。你在跟我聊天呢、啊？你以为我很有时间跟你聊天吗，我的哥？哎，这不对呀、啊，他都住一个山洞里，在这边听我跟你聊天啊，没有奖励的。我想说的是商店啊，是什么的？多这么神秘啊！你之后要回来了吧？学个奔跑蓄力线。我学了这一整排之后，前面这个亮啊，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棍刺可以升到两阶啊，蓄力可以两层。Oh my Jesus Christ！ 试一看啊，水一层，两层。哦，这个时候放手。哇，一次过用两层啊？你不是吧？这么可以一边跑一边蓄力的吗？不是吗？对，一边跑一边蓄力。然后呢，这时候压着，哦，不行，压着的话，我的体力一直在耗，冲过去，别动了你，喂，哥，你去找女朋友吗？不得自然，哇，好诗哦，好诗好诗。路上可曾见到那些无主的孤魂？灵运不散，浮于空中。哎，可惜你的葫芦不中用，我这葫芦又认主。我的，你这个是冰糖。烫烫呼噜呼噜吧。哎，我有一法可超度孤魂，归权反真，与你必有帮助。你帮我搞的是什么？这才像样，不能装天，却可渡人。荡去痴念，早入轮回。哦，谢谢大师啊，高人点化，西存大法什么意思呢？什么意思？就是可以继承天命。你我无非都是这茫茫天地间的蓬草，能往何处去？嗯，好像有拍照模式，我让你试看了吗？大 T 加拍照，啊，哇哦，哇哦，你看下来吗？哇，你看到，你看到 4K 的毛孔吗，我的哥？哇，好屌哦！还有什么？还有边框啊？哇，还有贴纸，悟空紧身，哦，会开紧身呢，哦，头冠也可以放出来啊，这根本就是一个打 boss 的好地方啊。哇，天哪，是宝可梦一样，龟里个浪，嗯，得了一个金链，金链是什么？
减少释放此技能所消耗的元气。问题是这个金魄到底怎么用？这什么来着？这是之前的，之前打过的 boss， 他现在有了一个什么？难道我可以变他？我看看，真的耶，我可以装一个呢。元气充满时，按着化身技，化身大妖，与对手打斗时可以吸收对方的元气进行回复。哦，真的，我可以变了。感觉是，当然是这个比较屌啊。来，先看青蛙啦，因为它有属性呢，你看加20防御。看这青蛙啦，一个技能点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算什么。每次减少变身的时间消耗的神力哦，这个呢，升，看一下其他有什么好了。这里好像没什么新技能，哎呦喂，减少异常状态持续时间，每集增加了暴击率。这个呢，识破对手出招时千按轻棍，哇哦，好屌。每集造成重棍时获得伤害，哇哦！每集减少所需重耗消耗的气力，哇哦！这个呢？每集增加所有棍法的切手技伤害，完蛋了，全部都要啊！这个只要成功识破，再按下叉，我就会变成屌屌逼啊！找一个很厉害很厉害的 boss 来打下，就你啊！直接变身，哎，按错了，哥。那抓剑呢？阿 T 是哪一只？阿 T 是哪一个？对呀，没听错啊！打斗中，为什么按了没有反应呢？然后呢？啊，就舔舔两下，你给我走啊！你这个舔狗！为什么按 LT RT 没有反应？我血头功！升级之后就是减少耗的啊，那个叫什么千多升去了呗。要么我的钱现在都，喂，好像那个什么战神哦，他的升级的。哦，你看他就需要一些什么铁中血，升级下一阶这样子。没啥没啥，什么小怪小怪小怪。我不要啦，每天都是大地方。法明广谋。若是今日死在你手，帮我带句话给师父：肉眼凡夫求而不得神仙苦，半荣半枯，几人之事长生。土地公，不是土地公，哎，他变去了。买少少就好了，不要买太多了。定，一枪被你弄死了。
变。哦，寡那你得变他了。寡人去。小神想起来了，当年怂恿金池长老放火烧死唐僧师徒的恶僧，正是他俩。我倒是这两人都随那场火灰飞烟灭了，谁晓得不但没死，还化成了一狼一蛇两只妖怪。一狼一蛇蛇，怎么每一个都有错的，这不什么成就啊，隐藏 boss 感觉。要敲可能要敲7749个就有个 boss 出来。干嘛小神有种不好的预感，中响之后后山传来的怨气似乎更重了一些。算了算了，你想那么多做甚？现在山里大大小小的妖精都知道你闯进来了，干脆一鼓作气把他们收拾干净吧。是的，真的，广谋，这什么喷毒了？在干嘛？给你吃点肉喵啊！喂！乱棍打死我！哇哇哇哇哇！持续一段时间了。你小小蛇妖不过儿，蛇胆用来泡酒，倒是亲热解毒的佳品。来来来，小老弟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泡什么？这什么酒馆呢、里面请，保护部呢？怎么请呢？这又是干嘛呢？姚乔乔，你这模样多半也是花果山来的猴子，我见得多了，论辈分你们什么可以升阶哦。我的血包可以放5层呢、这个酒品每喝一口回的血更多啊。山东虫瞅瞅，傻逼炮制是什么？我本来就有一个，喝了酒之后会泄血哦，就是可以放某个东西在酒里面，然后喝的时候还有特殊效果啊。2400是什么？2400啊，买的那个，我这些钱感觉没啥用呀。然后我就可以装在这里了，只可以装一个，装这个吧。这个毒啊，虽然毒很烦了，但是以毒为攻毒嘛。小老弟切记，一分醉酒，十分醉德。哇，好事好事。哇，这啥？你有来呀？干嘛呢？你不要了喂？放心放心，何德之帅，往者不可见，来者犹可追。小师傅，白衣术士，天色已晚，你来我这修身之地大开杀戒，到底是何居心呢？你知道我是来大开杀戒的？贵哥你看到吗？现在是谁杀谁。玩水呀，上一刻玩火现在玩水呀。你
逆天者，王！他过来我怎么打？试一下水温，然后我试水温。善若不施，恶则不长。不能拒绝。无所谓呀。定身法有下一阶了没？出招的瞬间，将其定住，可延长定身时间。哦，这个呢？定身后，我可以直接飞去兔脸哦，破棍视空中，打中敌手后衔接。哦，这个可以啊，是新的吧？这个不用准准打。我可以克谁的？如此苦苦相逼，便怪不得小生显出本相。真不容易。不是吧？你这个真有良心，又敢出一个？一掌一尺，听命于那熊皮，守着后山要道。知君命不好，同病亦同忧。观音禅院是烧没了，可那长老的冤魂没有散。贪根不拔，枯树常在。你真正想要的东西。忘了最好。那三口钟你可都见过了。三口钟旁人念念不忘的也是你所求的吗？钟？那黑风怪回来后，山里便立起了三口红钟，就是一直敲那个什么旁人靠近。莫非那三口钟与当年的火烧禅院有关？此人所言不像假话，小猴子，你可暗自留心。哇，这不是第三个钟吗？这个很好用的，这个用这个就好了。这怎么这个被是谁被跳石了？就是我没敲到前面两个，我要再跳回之前存档去找啊。